去看看我的邻居。诶，为什么没有打开车顶帐篷呢？这是我邻居家，那是我家。可以可以可以，我在录像呢，你。心にとらわれてたんだ大切なものなら壊したんだ明かりの灯らないホールケーキ木製の君と踊ってたんだ这是我最近定做的一块天幕，画了个图，找工厂做了一块，经受住考验了。昨天下暴雨，大前天刮大风，阵风得有7级到8级的样子吧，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210D 防撕裂四格纹牛津布，内部做的黑胶，周边做了32个挂点，外部做了5个拉点。里边做了7个支撑点，两侧各开了一个敞开式的开口，有点锯木的感觉，但是它又不是锯木，比锯木要轻很多。我当时做的时候脑子里过了过，大概得有10几种的打法吧，就各种的玩法，还是不错的，靠谱。